电产品的塑化剂含量超标，都有国家认证的健康食品。空气污染情况相当严重。如果这个病毒是高病原性的，你好，欢迎收看《今夜说新闻》。二代健保正式实施，因此呢，政府估计大约有83%的民众健保费可以少缴一点，但是呢，也同时针对六类所得的民众呢，苛征补充保费。但是大家对于补充保费有哪一些错误的观念，或者是会忽略哪些细节呢？今天节目当中，我们请精算师来告诉您。首先看我们的报道。二代健保1月1号正式上路，最大变革就是加征多项的补充保费，300多万人负担加重。补充保费到底是什么，以及该如何计算，许多人还是一头雾水。二代补充保费它其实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就是希望多收一点钱，让我们的健保不要再遇到困境，在2015年濒于破产。所以政府想出一个方式，就是从所谓的一般的像是我们的兼差费用啊，我们的股票股利这边取得一点现金，那这些现金来做二代健保的补充保费。为了因应二代健保，定存族、股票投资者、兼差打工族、名嘴艺人、房仲业者，甚至是房屋出租者，都受到影响。已有企业主纷纷在今年底提前发年终奖金，就是不要被多征收2%的补充保费。不过，大部分的人依旧逃不了多要补充保费的命运。包租公司第一个受到影响的，只要你是租给一般的企业，就会受到影响。股票主一定会受到股票，因为现金股利、股票股利都会重。那另外就是兼差、打工，这些也都是属于补充保费。然后你的就是一般的就奖金，一般奖金超过1个月的4倍的话，多的部分也会扣到补充保费。补充保费到底该怎么交，才能不让自己的荷包大失血？现在能够节省大概只有2种形态，一种形态是什么呢？就是我是存款族的，因为我可以拆单，只要我单笔的利息不到5000块，我就不用被割到了，这是一种。第二种呢，其实就是有人会说啊，我就是工作部分我设个所谓的就是工作室，好，那好像可以省掉健保费。设工作室，你每笔收入都要收扣5%的营业税，反而会高于所谓的这个补充保费。二代健保对人民是否真的有帮助？专家也说，二代健保的实施将无法完全解决健保局财政黑洞，政府必须从长就计，否则二代健保没有妥善的规划，便宜上路，牺牲的还是人民的医疗品质。今天我们节目当中邀请到的特别来宾是专精气管的精算师叶崇奇叶先生，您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是这个补充保费哦，大家都在想这个对自己到底影响的层面包括哪一些，可不可以跟我们谈一下 ？OK， 事实上呢，二代健保它过去呢是只有一种保费，新的票变成2种保费。那我可能花点时间跟大家报告过去跟新的状况，因为刚刚主持人有提到，就是说有83%的民众保费下降。那我会觉得说，明明是钱不够，怎么会改完之后有民众的保费是下降呢？因为我们计算的公式的话，它是用投保金额有去乘一个费率啦。那汇率过去是5.17%，新的是9.1%，这边是下降。可是我们另外有6项过去不用磕的，现在要磕。我举个例子哈，如果说我过去有一个电子新柜，我的薪水每个月3万块，那我就用3万算了投保金了。可是我年终我拿到了100万的分红，要不要算？不用算。哦，从前是不用算的。对，那现在这100万的分红，它就算超过4个月投保金的部分，就会跑到6项里面其中的1项。哦，所以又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不会有这些奖金的话，其实我的健保费是下降的。可是我如果有这些奖金或者其他那个六类收入的人的话，我的保费，我可能本来下降的保费可能就挪到补充保费那边去，甚至可能还要缴更多，会不会这样？对，整体来说一定是增加，因为我们如果说是保费不够的情形去改的话，改完保费只会更多，不会更少啦。所以整体来说的话，事实上那个主管机关有预估，就是说每年可以多收208亿啦，补充保费。对，那97亿来自于雇主，然后101亿来自民众。所以虽然说好像这个率有下降，可是这个6项补充保费加一加，实际上整体的健保的保费收入还是增加的。可是现在问题是，大家就想尽了办法要规避这个补充保费啊，像定存族就想我这个不要一次存100万啊。如果通通把这个都规避掉之后，包括奖金的发放的这个方法都规方式都规避掉的话，还会有这么多的那个补充保费吗？因为当初我们这个208亿是我们主管机关呢用过去的资料去统计，如果说以过去的资料，我们新的法律实施之后呢会多收208亿。问题是
过去那个资料我们在统计的时候并没有这个法令实施，比如说我如果拿97年资料统计，97年会不会有人定存财产？不会啊，不会。所以用那个时候去统计未来，可能这个数字会没有那么理想了，没有想象中的这么好。哦，是。那您看什么样的人这个补充保费跑不掉？其实一般哈，我们先举个例子，就是说我们用一个上班族做的例子。刚刚有讲说哈，比如说一个竹科新贵，他每个月薪水3万块，然后呢，最后拿到100万分红，过去不用缴，现在要缴了。那我们最近不是看到金控在说，我的年终7个月，我的年终10个月，那个全部都跑进来了。哦，都要缴补充保费。对，我们举个例子哈，有一个人哈，他过去呢，比如张小姐，她是金控的员工，好，然后她的投保金额是4万2，她年终拿到6个月，那就超过了4个月，6减4，她超过2个月的那个部分要科补充保费，对不对？对。那过去我们不是用那个5.17%算的一代健保的保费是651块，那我们改4.91%的时候，二代健保变成619，这个好像下降了，对不对？可是他另外加了过去不用缴的，他的年终奖金的部分有2个月要缴补充保费。对，这个是过去不用缴，所以这是加起来它少的部分少一点点，可是多的1680是比它多了啦。所以以张小姐来讲，她的二代健保保费增加，那事实上有一个人更可怜，为什么哈？雇主不是花6个月奖金给她吗？雇主这6个月全部再开是2%。哦，所以政府是跟雇主收2%，跟这个奖金所得人也收2%。对，各收2%，而且个人还有超过4个月才科。雇主就算花1个月也可，那花6个月就6个月全部可，没有减四哦，所以雇主会缴更多。哦，所以这个部分就是大家正常的话，通都要科得到的补充保费的部分。会科人可能有哪些哈？因为我们刚刚有跟大家报告，除了说超过4个月以上的奖金，事实上有6项会科。那第一个就是说，目前这样最热门的利息所得是谁会科？定存族。但是哈，这个科它有一个下限，就是说超过5000元，在5000元以内的不科，超过5000元以上才科。是5000元以上的部分，还是那个总额？总额，比如说我如果6000元到，就6000元全科，不是6000减5000的1000科。如果6000到是6000全科，可是如果我是4999全部不科。那这个是就是真的是很多人在做了，去年也是报纸一直在写。大概存多少钱会超过5000块啊？利息？我后面好会有一个板子跟他，大概是如果说我单笔的话哈，大概是35万左右就可能会超过。对。好，那这边事实上是可以用其他方式可以做适度的一个减少了。而且这个也是法令上本来就有这个空间出来。那另外股利所得就是说，因为如果说我去买股票拿到股利的话呢，事实上也要科补充保费，这个一样是要超过5000块才科啦。比如说我买一张股票，如果它配2000块，我就不用科，可是我买3张就变6000了，对不对？就6000全部科2%。可是他怎么样来知道？他怎么，比如说我可以跟他讲我一次买一张而已啊，不行。对，他是用总计的。哦，他这种总计就是你的，你那个你在那一家那个证券公司有多少股票，它是总和是不是？对对对对。所以这个就比较难散。我后面也会举例子，就是有人会说，我赔了钱我还缴那个补充保费。那兼职所得这边的话，就是说，如果我白天上班，我在 A 公司上班，我晚上去 B 公司打工，这个也要科啦。对，那过去的话就是说，我如果 A 公司上班，我在 B 公司打工，我的健保哈，只要保在 A 公司就可以。那现在就是我要保在 A 公司哦，可是 B 公司我在那边打工，我健保没有保在他那边，对不对？我要科补充保费。对，所以这个也科到。那资金又说，就是比如说我是个医院上班的医师，可是呢，我利用下班或没有门诊时间，我去诊所帮忙看诊，那些诊所会给我执行业务所得，这个也会科，这个跟兼职所得很像，很像。除了我原来的所得，额外的部分也会科。那超过4个月奖金，就刚刚跟大家报告了，比如说那个金控，他花了6个月，花了7个月，这就是年终奖金也算吗？大家每个人都会有年终奖金嘛，对，年终奖金就是算在这个奖金里。对，只要是哈，奖金全部都会算进来了。比如说它中间有3节端午奖金，1万1万1万，这个就会一直加哦，它是用累计的观念。哦，它不是说这一次发多少这样子，它是整体这一整年领了多少来算。对。哦，事实上哈，这6项都有一个，这1、2、3、4跟第6项，都有一个5000做门槛。如果我拿到钱低于5000，
就不用算，单笔单笔单笔对、嗯。可是这一项的话就没有五千下限了，累积它是累积。比如说我，因为它如果设五千下限的话，公司可以每个月每天哦给员工4900的奖金，每天给4900，可是没用，它是用累积的哦，所以这个是没有五千下限。所以定存族可以拆单，可是那个老板在发奖金的时候是没办法拆单的，拆也没用。哦，懂懂懂。对，那另外就是说，如果我们有房子哈租给公司的话呢，这个租金也是会被扣的。所以我们租给个人、一般家庭那种就不算。对，因为当初会这样设计，就是说他认为说公司呢，他一定会有一个单据，因为我公司我要报费用，我一定会有单据，所以这个是跑不掉。好，那可不可以再给我们看一下那个其他的项？那个定存族部分的话，因为我们就比较多人在听，我们用定存族跟大家做一下报告。嗯，因为我们只要一次哈领的钱呢超过5000元就会被课。那我举个例子，比如说现在定存利率如果说是两年定存大概是1.38%，嗯，那我70万的定存，我的利率一乘之后，我就拿到9660元的一个利息，嗯，那这个大于5000元的话呢，扣2%要扣193元，嗯，那我们就可以想说，那我一张单70万，我能不能拆2张单？嗯，我一张的定存都35万，那我们再乘一样，35万呢，它的利息一样是1.38%，然后呢，算出来的话是4830。每一张拿到4830。对，我会拿到4830的两个利息。拿到2个4830，它各算各的，它是各算各的、嗯。那如果现在有定存的人，他可以现在开始拆单吗？哎，现在开始拆单当然还是 OK， 因为它是给利息的时候那点算，从1月1号开始之后，只要有给利息的全部都算。所以为什么很多人去年做这件事？哦、因为去年的存款今年拿到利息，只要利息落在今年的就算。好。那当然就是说这个拆单哦，之前有银行业去统计，就是说一个人来拆单，他一上柜台的话呢，就站了2个小时，因为拆单手续非常麻烦。嗯。那后来他们就有一个讲法，就是说，不用拆那么多张单，为什么呢？比如说有人430万，嗯，430万，我们一样用利率来看的话，它会磕有59340元的一个利息，嗯，事实上它会磕到1000多块的补充保费。对，那我们的利息是不是一定要一年领一次？不一定哦，我可以选每月领。嗯，他如果选每月领利息的话呢，他一个月领到4945。就没关系，就没关系了、嗯。所以事实上，430万都不用拆了。嗯哼哼哼，他只要每月领利息就好。嗯哼。那另外有一些人建议说买养老保险，为什么这样讲呢？就是说，我如果100万呢，我放到银行，银行给我10万块利息，我100万是本金，10万块是利息，对不对？嗯。可是呢，我如果100万给保险公司买养老保险，他给我110万叫做满期金。嗯嗯嗯。他分不出怎么本金利息，他110万全部叫满期金，所以二代健保便磕不到。哦，对，懂。可是这个我们要注意，就是说，一般如果我们去买6年期的养老保险的话，它的利率真的比定存稍微好一点点。比如说，我算年复利可能有1.6%，嗯，那我们看定存利率只有1.3%，好像好一点。嗯、可是有点要注意哦，保险会有解约费用。比如说我100万给银行，给那个保险公司，他跟我说呢，利率2%，嗯，那比银行好哦。可是我如果第一年解约的话，解约费用可能是2.5%。大概什么意思呢？倒赔。对，倒赔。我100万拿2万块利息，可是我付他25000的解约费用，我连本金都赔了、哦。嗯嗯。所以用这个并不是说不能用，但是有个前提，一定是要短时间不能用的钱。对，就是我确定我6年都不会用这笔钱的话，我就可以放心的把它放到保险里面去。对。嗯、那还有一个说法哈、哦，我也跟大家分享，有人就说呢，这70万呢不要换定存，去买海外基金。嗯。为什么讲买海外基金呢？就是说，海外基金的配息属于海外所得，海外所得二代健保不课，哦、所以如果说他70万去买海外基金，然后每个月呢配9660元是属于海外所得，他不课二代健保、嗯。可是这个我们也是要注意，为什么哈？我70万拿到的利息9660变成是海外所得不课二代健保，可是我们如果去买基金，我们会扣手续费。对。那我们70万，我们只要扣1%的手续费就好了。那其实也没差多少啊，70万扣1%的手续费就7000块了，所以对，所以事实上呢，也没有说一定是，而且万一基金还赔钱就更糟，对，或是有那个汇率的那个损失更糟。对对对，所以买基金之前说，我认为基金会赚钱才去做，我如果为了规避二代健保会去买基金，就像刚刚主持人讲的，他可能是亏钱，他二代健保的利息没有被磕到，可他本金亏掉了。对，所以重点还是说，不是为了要规避二代健保。重点是为了说，我买基金，认为说这个基金它报酬率比1.38%好高的话，
你要这样的觉得就会是对的。好。那另外的股票这个就是很多人也是觉得蛮无奈的，我们看一下王先生他有股票，然后他配股利，假设呢他有甲公司的股票5张，然后配现股利2元，那一张他会配5000元嘛，然后他有一张会配2000元，他有5张，所以合计他可以拿到10000元的一个股利。股利对。那10000元超过5000元就会扣2%。嗯哼。对。那事实上，如果他是买呢2张，2000乘以2是4000，就没有扣到了啦。对。所以这个不是一定会扣到。嗯哼。第二个呢，他乙公司的股票2张，他配股票股利3元，配股票股利就是说呢，我一张呢配3元，倒是配300股。但是我股价有可能是6块，有可能是100块，那怎么办？后来那个主管就说这样太复杂了，我全部认为一股就是10块。那万一我那个股票是赔钱的，赔了很多年，它现在是鸡蛋水饺股，它不到10块钱，对，你还要用我10块钱面额，我不是就更亏？对，那所以说让有些人就有一些小小抱怨，就是说就像刚才讲的，我股票已经跌到6块了，你还用10块去算，那这个就比较。没办法，因为有些人是100块，他用10块赚，有人是赚到了啦。对，懂。那如果说是他，因为他的一股呢，我们用10块算，然后他买了2张，所以呢，总共呢是6000元，6000元要被课。是。那有人会觉得是最冤枉，就是说他赔钱被课。我们举个例子呢，有一个人呢，他花了110块去买了一张股票，结果后来他跌到100块，他就已经赔了10块了。对。那结果呢，他配息5元哈。那因为我们一张如果说是100元，他配息5元的话，事实上合计的股利是5000元，所以他要被扣100块，变成说怎样呢？他当初10万去买一张股票，然后赔了10000块了，对，110去买的，现在是降到100，所以他赔了10000块，还要再扣100块。哦，所以在这个股票股利的部分呢，其实要注意的事项非常的多哈，其实搞不好一来一回赔更大。对对对，有时候为了省100块，就你多花了500块，多花了950块。好。那租金这边就是因为合科上的困难哦，所以只有个人租给公司的部分哦，才会科补充保费啦。那个人租给个人不科，是因为我们用列举扣除额才要去申报，可是只有20%的人用列举扣除额，所以他这个实务上执行有困难。有困难。那公司租给公司，公司租给个人，为什么都不科？我们讲，公司租给公司也会有单据啊，为什么不科？因为哈，我们的对象都是个人，这个人会生病，会用二代健保，可是公司不会生病，公司不会用二代健保。哦，懂，所以他当初这个逻辑是对的。对对，所以当初设计就变成说呢，就只有个人的部分呢会科到一个二代健保。那这样的话，有些呢都包租公包租婆，他干脆去开一个公司好了。对，可是那个哈，他如果这个是，如果他真的房子很多，真的才是可行的，因为我们开一家公司有他的成本在。对。可是如果他的房子是10-20间，他开一家公司花那成本，对不对？可是会划算。哦。对。可是你只有个2-3间就不用了。对，因为开一家公司的成本比这个省的还多。因为有人说开一家投资公司，把那个房子用投资公司的名义去租的话，除了就是说租金变成没有扣，对不对？像我们刚才讲的股利。免税，对，我们刚刚前页讲的股利，他配给个人的时候不是会科吗？如果是法人，股利配给法人，比如配给公司，一样是不科的。哦，逻辑一样，因为公司不会用二代健保。我觉得这对有钱人比较有利耶。对他资产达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就很有利了嘛。对对 对, 对, 对，那因为哈，我们二代健保是救援扣缴了。所以如果张先生呢，他把房子呢租给了一个安安公司。那月租是20000块，过去我是拿20000块，对不对？未来的话，变成说，安安公司呢只给他19600，那另外这400块呢，公司要代扣缴去交给健保局，不是说20000块是房东，不是房东缴给健保局。对对对，不是，是租房子的人，租房子的公司把这笔钱拿交给健保局。为什么要这样子啊？因为哦，这样比较第一个不会少给，第二个跑不掉。他如果20000块给张先生，张先生不去缴，有可能后面稽征会有困难。他等于就是您刚刚讲救援扣缴源头的那个部分，就把保费先留下来了。对对对，比如说刚刚有那个举例说有拿6个月奖金，对不对？超过那2个月，那个已经要被扣2%，已经被扣走了，等于说雇主给员工就把它扣走了。不是员工拿到之后我才算，我到底要不要扣，我到底要如何缴，不是。是拿到的时候救援已经扣掉了。其实这样比较麻烦啊，如果是给发下去的人，
拿到奖金的人来扣的话是比较麻烦，这种科对的行政作业比较麻烦。对，而且每个上班族我不见得会算对啊。对啊。那公司有个人事主管，他去上了很多课，他会算对，所以是就业扣缴的确在行政上是比较方便一点点。那另外就是说兼职打工，这个事实上之前有比较被诟病，为什么呢？因为有就是钱不够才要打工，那你怎么会找钱不够的人去科呢？好，我们看一下，张小姐呢去 A 公司打工。好，他白天可能是在 B 公司上班，然后他晚上去 A 公司打工。是打工的话呢，公司呢就要帮他课超过5000块，就要帮他课2%。比如说这边20000块是超过5000块的，所以我们课2%的话呢，就要帮他扣400块。好，那有人会在想，就是说，那如果说呢，这个公司每个礼拜哈、给他4900，这样他就不用缴。对，每个礼拜4900就变不用缴了。可以这样子吗？这个的确在法律上没有说不可以，可是公司会麻烦了、看、那之前我看那个报纸有个去打工，就说我好不容易找到一份工作，我根本不敢跟雇主讲这件事。对，这就是要看雇主愿意帮你这样做就 OK。对，因为雇主的手续会麻烦。对。那如果说呢，这个张小姐呢，她是在职业工会投保，那这样就不用扣了。为什么？谁会在职业工会投保？就是说，没有在公司投保的人就会到职业工会投保。对，他要在3个月之内哦，经常性在2个以上的雇主服务。我在甲公司打工呢，赚了10000块；在乙公司打工呢，赚了3000块；在丙公司打工呢，赚了20000块。好，13000、20000加起来，就是我要去投保我的那个一代健保的部分的补充的费用的。我们健保过去在工会的也叫参加健保嘛。他是用他所有的健身所的相加，去算他该缴的普通保费。因为我如果上班族，我每个月薪2万块，我就用2万块算，对不对？那我下班去兼职1万块，会不会被算到？不会。不会。可是如果我在工会的，我的所得就是这种兼职的合计数去算的。那就一毛都跑不掉的意思。对，那这些人他已经用兼职的合计数去算了，二代健保这种兼职就不会再算一次了。因为他一代健保已经用这个23000、10000去算了嘛。所以二代健保他不会再给他重复算一次。也就是说呢，这张 A 公司他要给钱的时候，他说你是在职业工会投保，对不对？那之后呢，给他的20000块就不用扣2%。所以他也可以保在工会。对，那有人在想说，那我就算好，我保在公司划算还是保在工会划算？事实上这是不能选的啦。为什么这样讲？因为你在公司有正常职业，他一定要帮你保啊。对对对对，比如说我在那个 A 公司上班，那我每天都进去上班，我现在20000块，那我算一算说，我的健身所得很多啊，我应该去保在工会比较划算吗？他保在工会的话，雇主就被罚了。他是经常性的员工，你没有帮他投保劳健保，雇主就被罚，那劳工当然也是不合法的。总而言之，看起来二代健保他收补充保费，其实他有一个这个大的基准点在那边。对，只是说未来我们这一项费用到底能不能磕到，可以满足到我们整个健保的需求，其实还有一段时间观察，对不对？所以呢，虽然5年不会调这个健保费，但5年之后就不晓得了哈。对，好，今天我们非常感谢金钻师叶崇奇叶先生来到节目当中。也谢谢您的收看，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